嘉义最上的太空教育馆为着要甲学生补充课本以外科学知识，互因家己动手做六角线，体验科学趣味。导览志工透过影片来说明，为太空回来的船舱安怎透过降落线降落，刷落来搁准备教材，互学生会当动手来做，囡仔拢算甲真欢喜。好玩，为什么好玩？因为可以了解它的所有的原理，并且可以手做。就是利用空气阻力啊，然后把物品这样达到减速的效果。嘉义县最上向的北回二馆太空教育馆举办各项游学的活动，唔但介绍台湾太空科技的发展，透过实际参与的课程，和学生伫做的过程学习科学。我感觉刚刚的降落伞实验最好玩，可以体验到学校体验不到的。因为校的资源有限，所以来换这个所在，甲囡仔换一个所在来学物件吼，因较愈有兴趣，安尼兴趣较有，兴趣较有咧，咧学物件就学咧较济。透过动手做、参与实验、参加的囡仔哪算哪学。太空教育馆表示，嘉义县所在看教育资源无讲介济，甲学校合作科学教育的推广，唔但补充课本以外的知识，嘛互囡仔加以学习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